中国政府元老抗疫医疗专家组的科学指导，为我们强化了抗击病毒的防护盾牌，让我们这些参与中老铁路建设的单位少了担心，多了战胜疫情和如期完成建设任务的信心。在国外救治同胞，让我们的使命感、责任感、成就感都更加的强烈，能把工作做好，我们倍感欣慰。